大家好，我是中职汉语的王老师。今天我们继续讲 HSK 五级的重点词汇。今天我给大家讲一个词变。那这个词可能有的学生说，老师我学过，比如说方便。方便和变是不一样的。方便我们可以说啊，什么很方便啊，它是一个形容词啊。明天你方便吗？方便的时候给我一个电话。好，今天我们讲的这个变，它是一个副词，它和就的意思是一样的，所以它可以表示时间很早很快，或者什么事情马上要发生了，或者是引出一个结果。比如说它用在时间词的后面，用在动词的前面，它可以表示这个时间很早或者很快。那它如果用在动词加了加宾语后面，再用一个变，对，它就可以表示什么呢？表示马上要发生了，后面这个动作第二个动词马上要发生了。那如果用如果变啊，和如果就是一样的。比如说他六点便出门了，那么六点是一个时间词，那么便出门了是表示他出去的时间很早，那我们也可以说他六点就出门了啊。所以我们还可以在学习变的同时来复习一下就的用法。好，王经理现在不在办公室，他开完会便去机场了。所以他现在不在，因为他开完会便去机场了，所以他开完会马上就去了啊，表示他发生得很快，对吗？他一开完会他就去了。如果你不确定，打个电话便知道了。这个便是引出一个结果，结果就是知道了。你怎么样知道呢？你打个电话，然后你就会知道了。所以在这里我们也可以说，如果你不确定，打个电话就知道了，也可以这么说。只要简单操作几步，你的外卖一个小时内便会送到家啊，一小时内便会送到家。这里的便，它也是表示时间很快，一小时内，所以你不需要等太久，你的外卖就会送到家了。好，最近小王都没来上班吗？他实习期结束后便回学校了，所以小王在这个公司里实习。那么实习结束，实习是什么呢？就很多大学生会在公司实习，对吗？对，实习期就是我们说的 internship。 那么当他的实习的时间已经结束的时候呢，他就回学校了，所以是表示很快发生，当实习结束以后，然后马上就回学校了。恭喜你得了冠军，得了冠军就是拿了第一名。比如说你参加什么比赛拿了第一名，或者是啊你，或者是玩什么游戏，或者是拿了第一名都可以。他说谢谢，我觉得没有大家的帮助我便不会成功，是因为你们帮助了我所以我才成功，如果没有你的帮助我就不会成功。所以他是表示如果就啊，所以是一个结果的一个产生，他引出的是一个结果。王先生今天早上赶飞机，所以我们用便来完成这个句子。赶飞机啊，因为飞机不会等你，如果你到了机场很晚了，飞机就飞走了，所以赶飞机我们用赶这个词，是因为你有时间上的压力，你必须要提前到，所以叫赶飞机。我们也可以说赶公交车，对吗？因为公交车不会等你，如果你晚了公交车就开走了，所以要赶公交车啊，你在时间上是很有压力的啊，你要早一点到。所以因为要赶早上赶飞机，所以怎么样呢？他要很早出门，对不对啊？要很早就出门，表示时间很早，我们用便。好，我们用便这个词。
早上五点便出门了。我们用这个便在五点就来强调五点，那么这个时间是很早的，对吗？啊，出门是一个动词啊，所以他离开他家了，所以叫出门。早上五点便出门了。如果明天下雨，好，这句话我们用便来完成这个句子。我们看到了如果这两个字，所以便它是引出一个结果。明天下雨，结果是什么？我们便不去了。明天，如果明天下雨，我们便不去了。所以这个便是引导一个结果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把便讲完了，顺便也复习了一下就这个词。所以当这种情况，便它是个副词啊，当它使用在句子里的时候呢，它和就的用法是一样的，它有三种用法，大家都记住了吗？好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